Hello，大家早上好。哇，昨天晚上下了一夜的雨，隔壁的房车拖展收了，我们也收了。收完拖展以后，是不影响你把整个窗都打开的。然后我们这会儿刚睡醒，是吧，小仙儿？下雨了，哼哼，在外面烟雨蒙蒙的。远处的那个楼，看不见，都在雾中。一下雨，房车生活就是躺平的一天。我们一会儿晚一点吃个饭，然后去取个快递。到晚上的话，去南京另外一个舅舅家做客。今天刚好周末。听着雨声，看着电视，这会儿啥事儿没有。本来我说今天起来给那个川崎洗个车呢，但是那个样儿也感觉洗不了了，下那么大雨。找个电视看吧，看会儿电视，等一会儿雨停了，看一下在干些啥。这会儿外面还在下雨，刚出去了一趟，取了这么多快递，还有这些，都是房车上必须要用的。这是一个试衣镜，然后一些垃圾桶啊啥的，啊对，还有这个给我寄来的那个样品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。然后我们把车拓展打开，昨天晚上没开拓展，这个雨也不停。把拖延打开吧。这拆快递的一天，每次买新房车的话，然后快递就会特别多，因为你要给这个新房车添置各种东西。这个买的就是，我记得我买的是两罐，他只送了一罐。这个是保护这个木地板的这个。一个涂层，时间久的话，它就会那个，干呀，会裂呀啥的，就是这样保护一下。你买了一罐儿，买了一罐吗？你本来说是想买两罐，我说你先不买两罐，你先买一罐，用完再买。哦，然后只是这些东西都是送的，主要买了一个它，然后送了一个这个，送了一个这个，重点是它还送个拖把，过分吧？他是想打败我吗？咱还送一个这么大的拖把，这个是天然木蜡，它是那个蜂，好像蜂巢啥的有那个做的吧，然后就强化木地板这样的一个功能，因为现在这个房车是木地板了嘛。啊，这个我已经看过了，拆了一部分。这个是厨房用的，一个垃圾桶，就是平时后边做饭的时候，在厨房用的。然后它这里面有一个这个，好嘞。它这个刚好挂在那个柜门上，或者是抽屉那个门上一挂。平时呢，给它合起来，这样不会挡人的路。用的时候呢，给它打开，下面也可以打开。用的时候就这么大，感觉还行。然后买了两个，用的时候给它合起来，这个往柜门这里一挂。两个厨房垃圾桶，这个是卧室垃圾桶，因为房车空间小，所以这个买的是这种闭合的，不然的话它那个敞口的在房车空间这里面
它会有味道。它会自动吸附这个垃圾袋儿，这里面是带这个小风扇的。这垃圾袋往上没放，像我们以前还要把那垃圾袋，对吧？用往下弄一下，让那个气冲到里面，然后呢，它才会那个就是沉下去。这个的话，你垃圾袋一放，它自动就往下这边沉了，然后就特好了。它是 USB 充电的。但是也可以给它那个放电池，也可以用太阳能，好几种方式啊。先给它组装一下。然后这边是这样。电在哪儿？在上面吧。啊，在这儿。现在没有给它装电池啊，这里可以装电池。然后它里面这里是有这个锂电，可以充电。先拆一下行了，回头我给它充上电再演示吧。然后平时用的时候是感应的，你这个往上一放，它自动就打开了。然后放完垃圾以后它自动盖上，这样的话车里面会没有太多的味道。如果玩房车，垃圾最好是一天一倒，晚上把垃圾都倒掉。这个买的话，就是我们平时不是有那个水管加水吗？这是买了两个水桶，就是如果是在户外的情况下用的时候，因为以前我们养了个习惯，这习惯就是你吃完饭当散步当遛弯了，提着两个桶，这是买了两个20升的，然后加在一起就40升。你像我这个车的话是240了。然后就是六次去提六趟，我的车就满了。但是你每天使用的话，也就是个晚上洗澡干啥的，也就是个30-50升水。所以说你拿这个去提一次，差不多就把你用掉的就给补满了。两个样水桶，还有一个盖儿。反正都是一些房车要用的小物件。拖鞋，拖鞋是你的吧？好绒。阿简呢？简单，这是你的吧？一双拖鞋。好重的，这是个啥？这啥玩意儿挺重的啊、哦？这是那个定制的这个桌垫儿，也到了。哦，好厚！要给这个桌子上保护一下，再贴一层。按照这个桌子的尺寸弄的，那就是要给它这边还得往外来一点点，这样可以了。这边也是刚刚好，
一点都不多。好了，再拆一个，这个有点大。外面还有一个那个试衣镜，试衣镜那个回头再拆吧，把这个也拆散。没有吗？啊，记得。这个16应该是挺好的，我们特意给我寄的。好的话，我们那个9月10几号左右会上这个东西，还包装盒是这样的，盐水16。哎呀，我看一下，哇，还挺漂亮的，它是上面有一个这样的包装，保护的很好。让这拿开，哦，这石榴还不错，这么大，嗯，都挺好的，拆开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个果，看，9个果子，真俊啊，挺漂亮啊，这个漂亮，给你弄一个开开，开一个尝尝。你会开吗？那石榴嘛，还能有啥不会开的？你给我开呀、啊。它是有那个专门开石榴的那个工具的，但是我们这个没有了，就算了。嗯，看一打开就特别漂亮。别动嘛，我给你弄完。切石榴它是有规则的，知道吧？不知道，你要顺着它的纹路去切。我不会，你来。这样的话就能把它的这个芯儿给它掏出来。哦，真漂亮！哇塞！我把这膜撕了给大家看，这样能看得更清楚。不是给我吃吗？看完你再吃行不行？人家说小孩不能吃石榴。为啥？你知道像你这种半大不小的小孩儿，乞丐，看，漂亮吧？石榴，拿近一点，是吧？好看啊，嗯，看着刀工切的不错吧？嘚瑟，嗯，这石榴好，给我了吧？要拍照吗？要啊。不在一起拍吗？你先给我一下，这灯开一下。这样。哦，我要拿起来拍。你先这样拍一个。No. 拍整个。我知道啊，整个。这样不好看，这样好看一些。然后发给你姑姑。你咋知道的？你一般不都是这样吗？不是你姑姑就发给我妹。他今天去吃火锅了，你帮我把镜头擦了。谁去吃火锅了？圆圆。这个石榴的外包装就这样，又大气，盒子又厚。看，云南惠泽盐水石榴，这个石榴也不错。现在我们把这些箱子一收拾，然后把那个一拆，把那个试衣镜贴上。好了，这是我们这个试衣镜，这么大。给它贴的密密麻麻的，就防止它掉。以前那台房车我贴过一个，后来就掉了，掉上脚就磕烂掉了。然后我们这个是给它装在这儿的，本来让房车厂装的，结果忘了装了，忘了装我们就自己买了一片，自己一粘就行了。这里不过这次的话它给的还有这个免钉胶，再涂一些那个胶在上面，一粘应该是很牢固的。我们装好以后给大家看效果。好嘞，它装好了，粘得结结实实的，这样它也不会掉。看这个角度完美吧，让我离远点开。看，
因为装在这儿的话，你平时是关着的，不然的话你要装到外边的话就比较晃眼，对吧？你试衣服的时候，然后一打开，看，就站在我这个角度，整个是都能照在里面去的，高度啊啥的是刚刚好，贴得挺正，小伙干活可以。